同学们大家好，那么这一节课我们来学习操作系统的设备管理。那么设备管理呢，属于这操作系统的第五大功能。那么在这一节课我们将会学习三个部分的内容。第一个是我们先要了解什么是这个广义的 IO 设备。第二个呢，是我们需要了解 IO 设备对它设计的这个缓冲区。第三个部分是这个比较著名的这个 Spooling 技术。首先，什么是这个广义的 IO 设备？其实呢，我们在前面学习这个计算机组成原理，我们所说的输入输出设备主要是对于这个计算机来说的。那么当时呢，我们介绍了这个键盘、鼠标、数位板以及显示器等等的一些输入输出设备。那么在这里面呢，广义的 IO 设备其实指的是对 CPU 而言，凡是对 CPU 进行数据输入的都是输入设备。同样的，对 CPU 而言呢，凡是 CPU 进行这个数据输出的都是输出设备。举一个例子，在这里面 CPU 有可能对这个数据进行了运算，然后把这个数据写到这个内存里面。那么这个时候，内存对于 CPU 来说呢，就是这个输出设备。我们平时所说的 IO 操作指的就是这个 CPU 对这个高速缓存进行读写，又或者是对这个内存进行读写。那么这些呢，都是属于这个 IO 操作的。那么在这里呢，我们对这个广义的 IO 设备进行这个按尺寸特性的分类，按这个信息交换的单位来进行分类，按这个设备共享属性来进行分类，以及按照这个传输速率来进行分类。首先呢，是按照使用特性。那么如果按照使用特性来进行分类的话，可以把这个 IO 设备分为这个存储设备以及这个交互 IO 设备。那么存储设备呢，就包括了这些 U 盘、内存、磁盘。那么这些呢，都是属于这个存储设备类型的 IO 设备。接下来还有这个交互类型的。那么对于交互类型的呢，有这个键盘、鼠标、显示器等等。那么这些呢，都是属于这个交互类型的 IO 设备。那么我们前面所学习的主要就是这个交互型的 IO 设备了。接下来我们按照这个信息交换的单位来进行分类。那么按照这个分类的话，我们可以把这个设备分成这个快设备以及这个伺服设备。那么快设备呢，包括这个磁盘、 SD 卡等等。那么这些设备呢，都是使用这个数据块和这个计算机进行信息的交互的，因此呢，把它们称之为快设备。除此以外，还有这个伺服设备。那么伺服设备呢，指的是使用字符为这个数据单位来进行交互的，这里面就包括了这个打印机以及这个效终端。那么这些呢，都是属于字符设备。那么我们也来拓展一下，在前面呢，我们在学习 Linux 的文件的基本操作的时候，我们就学习了文件的一些类型。那么在那个时候呢，我们就介绍了这个快文件以及这个字符文件。那么这个快设备文件呢，是使用这个 B 作为这个标识的，而这个字符设备文件呢，则是使用这个 C 作为这个标识的。那么这里面的 B 和 C 呢， B 指的就是这个 block 快设备文件， C 呢指的就是 char 字符设备文件。接下来我们再按照这个设备的共享属性来进行分类。那么如果按照这个分类呢，可以把设备分成这个独占设备、共享设备以及这个虚拟设备。最后还有按照这个传输的速率来进行分类。那么这样子呢，就可以把它分成这个低速设备、中速设备以及高速的设备。了解了这个广义的 IO 设备，接下来我们来了解第二个部分的内容。第二个部分是这个 IO 设备的缓冲区。那么对于这个 IO 设备的缓冲区呢，我们先来回顾一下我们前面一直所提到的一个概念，就是这个 CPU 与这个 IO 设备速率不匹配的问题。那么因为这个问题呢，我们在前面就学习了这个存储器的程序结构。那么这个存储器的程序结构呢，就是为了解决这个问题的。那么其实除了存储器的程序结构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以外呢，在这里的这个 IO 设备的缓冲区也是为了解决这个问题的。那么缓冲区主要是为了减少这个 CPU 处理 IO 请求的频率，并且提高这个 CPU 与 IO 设备之间的并行性。那么这个缓冲区是怎么样做到的呢？我们接下来就来了解一下。
在这里我们通过两个例子来学习。左边的呢是程序与 IO 设备的一个交互，那么在这里面呢，程序与这个 IO 设备进行了四次交互。但是在这里面，如果我们使用了这个 IO 设备的缓冲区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程序所需要写的数据写进这个缓冲区里面。那么这样子呢，我们就可以把四次这个交互呢变成一次，以此呢提高这个程序与这个 IO 设备工作的效率。那么在这里，这里面所提及的这个缓冲区呢，它只属于某一个特定的进程，因此呢我们也称之为是这个专用缓冲区。那么如果说这样子的 IO 进程特别多的话，那么这样子就会对这个内存的消耗很大，因此呢操作系统就画出了可供多个进程使用的公共缓冲区。那么这个公共缓冲区呢就是缓冲池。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缓冲池它是怎么样工作的。首先在这里面，进程还是需要跟这个 IO 设备来进行这个数据的交互，这里面使用了这个缓冲区。但是呢这个缓冲区呢它不是进程专属的，它是由右边的这个缓冲池取出来的。在这里面，这个缓冲池里面存在着多个缓冲区，那么进程需要使用的时候呢，它就从这个缓冲池里面取出某一个缓冲区然后进行使用，完成使用之后呢，再把这个缓冲区归还给这个缓冲池。那么这样子呢就达到这个多个进程共同使用这个缓冲区的这个要求，也能减少对这个内存的消耗。所以这个就是缓冲池的工作原理以及它能起到的作用。了解了缓冲区和缓冲池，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三个部分的内容， Spooling 技术。那么这个技术呢是操作系统的设备管理里面的一项重要的技术，我们接下来重点也是来学习这个 Spooling 技术的。那么什么是这个 Spooling 技术呢？ Spooling 技术是一种关于慢速伺服设备如何跟这个计算机主机进行交换信息的一种技术，因此呢这个技术也是为了解决这个 CPU 与这个 IO 设备速度不匹配的问题的。那么这个技术是利用这个高速共享设备将这个低速独享设备模拟成这个高速共享设备的一种技术。使用了这个技术之后呢，我们在逻辑上系统就可以为每一个用户都分配一台独立的高速的独享设备，因此呢这一个技术是一个虚拟设备的技术。使用这个技术可以将一台物理设备虚拟成多个独立共享的高速独享设备。那么这个技术是怎么样工作的呢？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在这里我们假设有三个进程都需要使用这个打印机，进程一、进程二和进程三。那么因为这个打印机呢它是速度很低的一种设备，因此呢如果多个进程都需要使用这个打印机的话，那么将会等待很久。那么如果这个时候使用了这个 Spooling 技术的话，这个技术不会直接的将这个打印机分配给某一个进程，而是在共享的设备比如是这个磁盘来进行输出。 Spooling 技术呢会在这个磁盘里面分配一个储存空间，进程的输出数据呢会以文件的形式保存在这个 Spooling 的存储空间里面的。这些各个进程的数据输出呢会形成一个输出队列，然后由这个 Spooling 的技术的进程去控制这台打印机的进程，依次将这个队列里面的输出文件实际打印出来。那么在这个 Spooling 系统里面呢，实际上没有任何一个设备分配给具体的进程，而是在这个输入或者是输出的存储空间里面为这个进程分配一个存储区，并且建立一张 IO 的请求表。那么这样子呢，这个技术就把这个逻辑设备虚拟成为这个共享设备了。在这里面，这里面磁盘所用到的这个空间呢就称之为输出井，同样的也有这个输入井。这一块控制的就是 Spooling 技术所控制的，这个技术就是控制这个储存空间到这个打印机之间的一些数据交互的。那么如果我们用一句话来总结的话，就是这个技术把这个进程和这个打印机的同步调用变成了异步调用。也就是说这个进程它实际所使用的并不是打印机，而是把这个输出写到这个磁盘里面，然后由这个 Spooling 技术呢将这些文件或者是数据送到这个打印机里面进行输出。那么这样子呢就可以大大提升这个进程的工作效率。简单的回顾一下，
那么这个技术呢，就是在输入和输出之间增加了这个排队存储的环节，并且这个技术负责这个输入井或者是输出井与这个低速设备之间的调度。在逻辑上呢，这个技术是直接与高速设备进行交互的，而不是与这个实际的物理设备进行交互的，因此呢就减少了这个进程的等待时间，提高这个进程的工作效率。那么这个呢就是设备管理里面著名的 Spring 技术。最后简单总结一下这节课的主要内容，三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广义的 IO 设备，那么在这里面呢，我们对这个 IO 设备进行了一个广义的定义，并且把这个广义的 IO 设备进行了不同的分类。接着是第二个部分， IO 设备的缓冲区，那么在这个部分呢，我们了解了这个缓冲区以及这个缓冲池。最后是这个第三部分 Spring 技术，那么这个技术呢是设备管理里面的重要的技术。好的，那么这节课的内容呢就到这里了。